半个月了，就因为漏水把橱柜也拆了，地也打了。闹心的是，不仅没有解决漏水的问题，反而水越来越多了。客户便通过抖音找到了我们，看一下我们能不能把他家的漏水问题解决呢？厨房？对，我估计是我用那个打压的，我自己买了一个那个打压的，自己打了是吧？自己打了，应该是这根管。这根管？哎，我现在把它关掉了。应该漏了蛮久啊。我不晓得，但是应该2个礼拜了。2个礼拜了。对，但是那边潮是好久就潮了。好久就潮了。嗯。现在是楼下漏是吧？对。咱们的客户动手能力也是非常强的，自己买了试压棒试了一下，说是热水管路有问题。既然是厨房漏水，那我们先检查一下厨房的用水设备、角阀还有下水道有没有问题。根据我们肉眼的排查，表面上并没发现有什么明显可疑的渗水点。既然客户自己已经试了压，说热水管有问题，那我们也不多说，本着相信自己的原则，又试了一遍。哎，这一试还真试出问题了。管道不漏水，可以看到透明管内的水珠纹丝不动，不动水珠，这就说明管道没有漏水的情况。肯定是我这根管子漏的。打的是分开打的吗？还是在一起打的？我一起打也打了，分开打也打了。那没问题啊，奇怪了。马上就看得出来是吧？马上就看出来，你估计要不就是错了，要不就冷水漏。再挂一个标吧。客户还非常肯定的说，一定是管子出了问题，因为他打了2遍。奇怪了，他的手动试压棒打了漏水，但为什么我打就没有漏水呢？于是不放心的我怀疑是业主测错了管道，我又把冷水接上了压力表，打上压看一下结果。当冷水管打上压之后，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。好消息是冷水管也没有漏水，坏消息是漏水点不知道在什么地方。楼下大概滴多久了？2个礼拜。他开始从那里一滴下去，我就说把那个套管，我看得出套管那个位置。然后这里给他搞完又转移了。对，这个转到右边，这边是烟道，从烟道里面的。不奇怪啊。既然冷水、热水都没有漏水，那我们再查一下下水道，因为它这个下水道是空着的，并没有包起来，有没有漏水一眼也能看得出来。原来啊，是这个下水管道这里漏水，打开之后呢，做了一道防水，现在这个地方不漏水了，水转移到烟道那里滴下去的。下水道呢，看了一下，也摸了一下，也没有发现有漏水的情况。奇怪了，这一滩水到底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呢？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把视线转移到那个阳台，